如果你不太关心体育赛事的话，你可能不知道。但总之呢 ，LeBron James 这位这个 NBA 的超级球星呢，他最近打破了 The All-Time Scoring Title， 好，所以有史以来最多分的历史记录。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结果我们今天这个影片的切入点以及这篇报道的切入点都会是就很搞笑的是。大家似乎没有 focus 在他打破了这个 scoring title 的这件事情上，反而 focus 在另外一个人的反应上。我就觉得这个风向带的真的太有趣了。那也或许是因为报道的人也并不是非常欣赏这个人，因为说真的，我也没有非常欣赏 LeBron James 这一个 player。他打破了我对 NBA 的这个一直以来的一种向往的一种，我觉得就比较。反正我老派一点了。OK, I've always felt that a player's loyalty to a team is the most respectable thing that you can expect from these players. 那但是从他开始，我觉得真的是他开始的，其他人的都觉得还好。So he at the prime of his career, so at the peak of his career, 在他这个职业最巅峰的时候 ，he chose to abandon his team. 他就选择去放弃了他的球队，然后。到了迈阿密去、哦、所以那时候还很流行的一句话叫做 I'm taking my talent to South Beach， 所以我要把我的这个把我的一身才华一身天赋带到迈阿密去了，这样子。那还开记者会大肆宣布这件事情，反正对他的言行我不是很欣赏了。好，不是要做一篇影片来讲他打破 scoring title 开始 hating 他，实在不是很好、哦、所以这标题说的是 not a good look， 是什么 good look 啊，就是这看起来、哦、这件事情看起来蛮糟的。So, 这件事情 it's not a good look。 什么事情？不是他打破记录这件事、啊、而是他的队友的反应。所以 LeBron's star teammates petty and jealous reaction to historic feat。 所以他的 teammate 到底是谁呢？就是 Anthony Davis、哦、他的 petty 也就是我们讲说小鼻子小眼睛，以及 jealous 就反正就羡慕嫉妒他的这个回应反应，对于什么东西反应？对于他的这个历史性的这一个记录的反应，打破记录。所以这个他历史打破了历史记录，我们当然就用的是 historic 这个字。我们讲了好几次了，我们说 historic 跟 historical 的分别，也还是再把它打出来一下下，好，所以这个 historic 跟 historical 的分别，一个是真正有重要性的，一个只是跟历史扯得上关系的。所以今天这不是一个 historical 的一个 record， it's a historic record， 因为这是一个历史上有重要性的一个记录、哦、你怎么可能没有呢？因为这是 scoring title， I mean come on right， 所以这得分的记录，所以得分王的头衔、啊、这样讲 scoring title， 所以 title 这边讲头衔的意思，所以他把历史上的 scoring title 给拿下来。How can that not be historic, right? So, 这不会用 historical 这个字， it's historic. OK, 来，那我们再往下看的话，总之啊，这边你看说，他也是超级巨星，这个 Anthony Davis had a very bizarre reaction. 他有一个非常奇怪的一个回应，这样子。OK, 前面再说一下， So, it was one of the biggest nights in the legendary career of LeBron James, but his breaking of the NBA all-time scoring record.Came in a disappointing loss for the LA Lakers fans,、for the LA Lakers, and superstar teammate Anthony Davis had a very bizarre reaction. 所以这边目前第一段是这样，所以前面有一些字，这是他，这是他这个职业生涯传奇性的职业生涯中最华丽的一晚之一 ，one of the biggest nights in the legendary career. 所以 legendary 传奇性的 career 是职业没问题。那但他的打破这个记录，那这个记录就是 the NBA's all-time scoring record。我刚用了 title 这个字，他是把 title 拿下来，他没有 break 这个 title， 他是拿下这个 title， 但是他打破的是 record， 所以这边用了一些搭配的词哈，都是用的很正确。So he broke the record. He's breaking of the record. 好 ，anyway， 那 Davis 呢打得不好。那他看起来完全对这件事情都没兴趣，所以有兴趣的同学我们大家都知道叫做 interest， right？ He looks interested， or he looks interesting， OK？ 所以一个人就会看起来他是令人觉得他很有趣， he looks interesting， 但他看起来对这件事情很投入、很专注、很有兴趣， so he looks interested in
这个他的队友的伟大的这个攻击 ，but 他看起来并没有兴趣。所以 interested 这个字，或者就是 interest 这个名词，其实也可以变成一个反过来的，就前面加个 dis 就好了 ，OK， 所以 disinterested 就可以了 ，OK 。所以看起来对这是完全是啊、哦、没兴趣。He looked almost completely disinterested throughout their clash with the Thunders. 所以他们打的是这个雷霆队、哦、所以在整场比赛中 ，Davis 看起来就是完全没兴趣。那打破的这个记录呢，是原本是谁持有的、啊？我们要是老一点的球迷都知道，贾巴、哦、他用一个很厉害的一招叫天勾，天勾贾巴尔，所以他的名字叫做 Kareem Abdul-Jabbar。那这就是我们西方人跟就西方人跟我们华人，我们在名字上的一种选择，有时候跟外国人不一样。像 LeBron James， 我们一般有时候叫他詹姆斯，勒布朗，大家都可以。那至于说这个贾巴天勾这个人呢、啊哦，我们中文都叫他 Jabbar，right？ 贾巴了呀。那但是西方人对他的称呼多半很少用到他后面这个 Abdul-Jabbar， 那。我就是美国人多半叫他 Kareem 这样子 ，OK。所以如果说你把 Kareem 翻成中文，然后拿来台湾讲的话，没有人知道你在讲谁。可是我们叫他 Jabbar， 好，所以这个倒是小事情。所以他 overtake 好，就超越了 ，surpass 也可以，好，他的 Kareem Abdul-Jabbar's record， 那他的分数是哇三万多分，其实真的蛮可怕的，所以 38,337 points。OK， 好，然后再来。接下来就是你看整篇报道都在描述这个 Davis 他的反应那好比说在第三节的时候、哦、第三个 quarter 的时候 So when James reached the mark in the final seconds of the third quarter 所以也就是说他第三节的最后几秒钟啊，终于达成这一个成就那 Davis 呢选择坐在位置上没有连拍手都没有那虽然说整个这个体育馆都像屋顶要掀开了一样，但他就选择坐在位置上，起来都没起来。So Davis chose to remain seated on the bench. 那 remain 这个桌面讲过很多次，他选择留在位置上。那他维持的状态是就坐于位置上，所以 seat 这个字的动词的变化是变成被动的。所以他被安排坐在那里，他就一直坐在那。So Davis chose to remain seated on the bench and not clap， 没有拍手。所以即便整个 arena 都像刚刚说翻过来 despite almost the entirety of the crypto.com arena standing to cheer one of the all-time greats breaking a 39-year-old record widely viewed as unbreakable 所以即便说大部分全部都是站起来 so the entirety 就是全部的名词 the entirety of the arena 站起来来 cheer standing to cheer one of the all-time greats所以 cheer 谁呢？这个他就是史上最强的之一。你看他这边刻意不讲他是 GOAT， 因为他不是。So one of the all-time greats, LeBron James， 打破了39年的高贤39年的记录 ，breaking a 39-year record。所以这个39 year 啊，39年的 record。那这个 record 一般被认为是根本打破不了的，因为没有球员有这样子的 longevity。所以他的然后他身为一个球员很长寿。他的职业生涯很长，我们用的常常就是这一个字，一般人没有这样子的 longevity 可以打那么久的球，健康的打来打破这样的记录。OK， so it's widely viewed as unbreakable， right？ 那 Kareem 的话长得很高，然后他打球用那个天勾很容易得分，所以基本上他就维持了一个这么高的记录。那这个影片我们就不看，总之就是啊，这个 Davis 呢，他就坐在那，如果你可以看的话，他在这里。OK。全部人站起来，耶、yeah, ！Davis 坐在这动也不动，然后下面就觉得更好笑了。下面有这样一个照片 ，Holy shit！ 他们故意这样拍他，我真的觉得太有趣了。那大家都有反应，连后面的前面的球员，他就一个人坐在那 ，with a long face。我们称这样的脸，这样的表情就是木着一张脸，好，或者臭着一张脸。那个臭脸或者木着表情，我们都没有用中文的一些这样的字，木头啦或者臭啊，没有。Long, okay. So he sat there with a long face. Okay, 顺便多学一下这个名词 long face. 你看这边啊 ，Anthony Davis 是什么了？所以大家的推特推的不是这个打破记录，推的是这张脸。我真的觉得超好笑。下面的人还有继续说下去，哈，很多人的推特都在讲这件事情。那还有人就挑剔说，这个 Anthony Davis 啊，在一个应该要赢的比赛，他竟然就没努力打，所以 no show performance， 仿佛他没来一样。
他好像只得了十几分而已吧。所以在一个应该赢的比赛，因为废话了，打破纪录的比赛怎么可以不赢呢？就觉得这很丢脸嘛。就像有一年那个73胜的那一队，突然间想不起来叫什么，怎么可以忘记呢？就 Stephen Curry 那一队，那个 Warriors 啦，对。所以季赛赢了73场，结果呢总决赛没赢，那没有意义嘛。好 anyway， 然后下面还有人另外一个人说的，我觉得这个更好笑。他重新看了一次这个 Laker Thunder game， 他重看了一次这个比赛，然后呢这个 Anthony Davis 没有替任何 LeBron 进的一球啊，就这个欢呼鼓掌过。 So there was not a single LeBron bucket that Anthony Davis was cheering for。这个 bucket 的意思就是篮球进篮这样子。 So not a single bucket that Anthony Davis was cheering for， 他没有替他进的任何一球加油过。 So literally could not find a single reaction， 就是任何一点点的回应反应都没有。所以他po了影片来分享他看到了毫无反应的这件事情，所以大家的 focus 都在这里，我就觉得真的这个太好笑了。好 anyway 我们再多看一下。然后后来我们后来知道说这个后来在这个后来 LeBron James 呢，他还是 he's been a good sport， 就他还是当我们这个也讲一下就好了。 If somebody is a good sport 就是、哦、不是他是一个好运动，不是像 sport 这个字有时候可以拿来当成是称呼一个人的亲昵的昵称。像这个是我在刚去多伦多的时候遇见的一个就英语上的冲击，因为那时候要看一些英文课的小说，我们就看到小说里面有一些长辈对着小孩说 Hey sport，他说哈什么运动哦，不是这个 sport 就是称呼一个很亲密的人，特别是往往是由上对下的这样子。 OK， 所以 LeBron James 还是 he's a good sport， 然后他就去跟 Anthony Davis 说 I love you bro， that's all I want you to know。 OK， 所以他们可能还是真的有一些不开心，那但是 James 还是当了一个伸出了橄榄枝，所以他在第四节的时候走向了 Anthony Davis， 然后跟他说啊、哎，我爱你啦，不要这样子。OK， 好 ，I love you, bro. That's all I want you to know. 这样。然后呢 ，Davis 就有被访问了，说 ask if it was an emotional moment for the team. Davis said after the game, I don't think it was emotional for us. 所以他觉得，今天这个晚上呢，并不是一个非常情绪需要动荡的一个晚上，所以这个打破记录，他一点也没有觉得这什么了不起的。好，那你就可以看到这边左边就是这个 Abdul-Jabbar， 所以本来的记录是他的，然后现在 James 把他打破了。好，然后下面又讲了一些，总之这个 Anthony Davis 还是给了一点点不错的回应啦，这样子，所以他这里说了 So he's played a big part in the team's success, a big part in my success， 所以他在球队的成功中扮演很大的角色，在我的成功里也扮演很大的角色。 Fine， Now he's a great human being, family guy, check all the boxes, definitely well deserved。对，这句话倒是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所以他说这是一个很棒的人，很棒的一个 family man， 好，是顾家的人。而且呢，什么叫做 check all the boxes， 这个就很有趣，所以我会去被人打一下下 check all the boxes 什么意思啊？这个意思大概是我们先假设今天我们 生出一个清单，清单上写着一个好男人该有的样子，例如说出门大方啦，或者是照顾小孩啦，或者说上厕所会把马桶盖子掀起来啊，或什么这些的。所以这些就是一样一样的一个好男人该有的一些点。那这些东西呢，我们会在旁边放一个一个的方格，一个一个格子。然后要是你有这一点，就哎 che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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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eck， 所以这就叫做 check all the boxes。所以 LeBron James 呢，什么都好，样样好。我刚说的这一样这一些一些的该有的好男人的样子都很好，这一点我倒也觉得 I'm very much in agreement with this。 因为据我了解的时候，媒体上 portray 出来的 LeBron， 他是一个很他真的是一个 family guy， 那他自己来自一个破碎的家庭，所以或许他把这方面弥补的非常好，就是那他跟队友的关系一直以来好像也都不错，那至少他跳来跳去不同的队，他 he gets along with everybody。 那即便像刚在这样的一个晚上，他Anthony 没有替他加油打气，他还是会去跟他说 Hey, I love you bro 这样子。 So check all the boxes， 所以他是很值得这一切的。然后他也很努力， He has put a lot of blood, sweat and tears into the game。 所以这就是付出了很多汗水跟努力。我们讲一边讲的这个汗水跟努力什么这些的汗水泪水血泪或之类的，那英文也有这样的一个 expression， 那它的顺序就是 blood, sweat and tears。所以这边如果你要用的话，不要把它顺序搞错 ，blood, sweat, and tears。
OK， 好，我们讲到这里大概也可以了，所以我觉得这一篇报道，谢谢这个有朋友们提醒我，因为我是看到大家留言才说，哎，老师你要不要做一集 LeBron 打破记录啊？好啊，我本来没有想到会走这个方向，但我觉得这个方向也蛮有趣的，所以大家的 speculation， 大家的观察就是，可能这个 Anthony Davis 离开 LA Lakers 的时候也快到了。OK， so that's the speculation. Alright， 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